早上7点51分，欢迎你持续锁定年代早报。周休假期，大家相当关心就是台风的动态了。我们的气象主播若薇在我的旁边哦。若薇，现在大家最担心的就是这个台风出现了一些可怕的字眼，像是穿心台，意思是台风可能会由南的贯穿台北哦，太可怕了吗？这个威力真的有这么大吗？赶快请若薇来详细的告诉我们。好，元纯，各位观众朋友们早安。其实这一次的台风，就像刚刚元纯提到的，它会从南到北，整个都会影响到，所以影响的范围相当的大，大家千万不要掉以轻心了。那赶紧我们透过路径图来关心一下，其实这一次呢，这个台风它的走速呢，从原本的快步行走哦，也就是每小时35公里的速度，现在呢，因为它要开始北转的关系，所以速度上呢，明显的是变慢了，是以每小时15转12的公里来前进当中，目前是往北北东的方向来前进。特别要注意到的是哦，它的路径上呢是一直在往西修正的。那其实大家也会很好奇，说这个台风到底会影响我们到什么时候？那它影响的时间点又会在哪里呢？最主要就是因为说它速度变慢的关系，暴风圈呢触及到南台湾陆地也要等到今天晚上了。不过今天下半天开始哦，其实南台湾地区呢就会开始感受到间歇性的风雨了。我们特别要来看到的是哦，这个影响的时间点呢会开始拉长。那最主要就是刚刚说到的，因为导引气流呢比较不明显的关系，所以说它的速度上也会开始偏慢了。我们来看到的是哦，在明天一整天它都会笼罩在全台湾的上空。不过今天下半天开始呢，南台湾就要开始注意了。那特别呢，我们再来看到，大家都很好奇，台风究竟什么时候才会离开？就要等到礼拜一的中午以前呢，整个暴风圈才会脱离。所以说明天一整天呢，请大家就是从南到北几乎都要慎防，尤其是这一次的台风，雨势上会比风势更加的明显。我们今天就要开始来做好防台的准备了。再来呢，也可以看到这一次的台风，大家都说，它的路径好像相当的诡谲多变。那最主要就是因为各国的预测都不太一样。那不过呢，目前可以看到各国呢其实是有志一同的，基本上呢都是往西来做修正的。最明显的是这个美军的预测路径哦，几乎是不会来登陆的，特别要来注意到它是沿着西岸来北上。那日本跟台湾呢，则是会沿着中央山脉来北上，预计会在高雄跟屏东之间来登陆。不过呢，不管我们走哪一条路径，其实对台湾都会造成非常明显的影响。透过卫星云图，我们可以看到，目前不只是这个台风会对我们构成威胁，可以看到呢，北方也已经有一道锋面来形成了。就在今天，它会南下来通过台湾，带来比较强的这个东北季风，所以迎风面的北部跟东半部地区，其实雨势上呢也是会相当的明显。明天的感受上呢，北部就会比较明显了。所以说呢，今天开始哦，南部地区开始注意，那明天呢，则是北部要慎防豪大雨的一个情况发生了。再来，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雷达回波图，目前呢，这个外围环流云系是已经开始来逐渐的移入台湾了。尤其是就在刚刚恒春半岛已经出现明显的雨势，那其实呢，接着下来高雄、屏东地区也是特别要来注意的。那全台各地的山区呢，则是要慎防瞬间大雨的情况，有可能会带来溪水暴涨的情形。所以，我们今天没有必要的话，尽量还是不要前往岸边，也不要前往山区了。再来，我们可以看到目前的总雨量累计预测图，其实目前呢看起来还是花东的预计预测累计雨量会是最多的，预计会有600到700毫米左右。那台南到高雄呢，雨势也是相当的惊人。那其实今天一整天哦，接着下来呢，到明天之后，新北市的雨势上也是山区会来到600毫米。那大家比较好奇的是，这次首当其冲的不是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吗？为什么北部也会有这么大雨势呢？那最主要就是受到这个东北季风的影响了。所以说接着下来呢，这个台风的路径还有可能会再有变化，也请大家随时锁定我们的气象时间咯。